宁德峡谱是当地渔民的大黄鱼养殖基地之一。快艇在海面上疾驶，放眼望去，整齐排列的鱼排像是海上的集市。在峡谱的夜色中，我们从码头乘坐汽艇向内海的养殖基地出发。汽艇靠近一艘大机船。我们这边的水比其他地方水倒干净，都是吃那个鲜嫩的小鱼小虾。晚上捞的时候它非常黄，跟金黄色一样，叫黄花鱼。这个全部都是黄的，非常有营养价值的。这个甲板上的渔民是力气最大的猛士，一二呼喝间就将一整筐的鱼提到半米高的甲板上。打捞上来的鱼得先过秤，两个拎着用实木特制的木秤提筐上秤。高高坐于船舱顶上的伙计仔细地记录各筐鱼的重量。过程后要立刻把鱼倒入船舱内封箱冰鲜。十二个渔家汉子紧凑而默契地完成了夜间捕捞作业。整船的鱼要连夜运到世界各个城市的莆田餐厅。莆田黄花鱼节，等你来尝鲜。